睡不着啊？睡吧啊，睡吧。啊，睡不着啊，小黑，你杀伤力最大了，你这是老大，老大，你睡中间好不好？好，好，好。哎，小黑真乖，来，爹亲一口。好，你就躺这儿啊，我不要乱动。你们啊，都乖乖躺好，别乱跑啊，好好睡觉，宝宝。你干嘛呢？柳嬷嬷，你吓我一跳。谁是柳嬷嬷？你才是柳嬷嬷呢。柳嬷嬷，柳嬷嬷呀。这个房间太小了，太小了，兵器都没有地方放。但是没关系，我把我睡觉的地方让给他们了。哎，那我睡哪儿啊？可不敢让我们家阿静知道啊。我们家阿静，那心最软了。他要是知道我这样，他该心疼我了，嗯，是不是宝宝？嗯，睡吧睡吧啊，不怕啊。那你睡哪儿啊？我睡哪儿？我睡直，我就睡地上就行了啊。这些东西都是阿静的宝贝，他们比我重要。多了可得照顾好，你不懂，你是不是宝宝啊？声音太大了，睡吧宝宝啊，冷不冷啊你啊？静静，喂，啊，睡吧睡吧，来了，好了好了，来，菌子汤解酒的，给吴少主喝吧。多谢啊。你脸怎么红了？没有，你看错了，你们早点休息吧。